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这地方太大了，我的妈！啊！哇，这么大一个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汤姆。那么今天我们继续来玩这张 Minecraft 恐怖地图闹鬼豪宅21号路段。那么大家如果没有看过第一集的话，可以点击屏幕中间那个按钮啊，传送到第一集的地方去看一下第一集发生了什么事情啊。不然的话，你看第二集会有点懵懵的感觉。那么上集啊，我们是拿到了这个金色的眼泪，然后现在我们要去给那个幽灵姐姐。不知道为什么我一进这个游戏啊，它这个音乐就如此的欢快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跟恐怖地图好像没有什么关系了。现在，这个就是我们，上一集那个幽灵姐姐，对对对，给她给她，哦，哦 ，OK， 他很谢谢帮他找到了金色眼泪，然后他帮我们开了这个地下室的这个开关哦 ，Go Go Go， 哦。我把钥匙，来来来，我们把这个钥匙拿下。是电力室的钥匙 ，OK。电力室，是我们主角已经完全不怕鬼了吗？他弄一个这么欢快的音乐。在这里，这里，对对对，我还记得蛮清楚了哈。好，开了，开了。这里可以走吗？哦。我看到下面有一个手电筒在闪，我要下去。哦，这电力室还有一条路需要手电筒哦。哦，我可以切到我们的热键上看一下，切到一号位好了，这样切东西方便一点点。这里怎么感觉不对劲了，朋友们？为什么这个电力室下面这么长啊？哦，等一下，没跳上去。这电力室也太长了吧！兄弟啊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我只是去开一个店而已啊，有必要吗？啊！我吓死了，我觉得我需要换一条裤子，我靠，那么你为什么还不跑呢？我不理解，就是身为一个特工的这个职责。哦哦哦哦，好像这一集看到了我们上一集没有看到的一些鬼怪之类的吧？都开不开？这里可以开 ，OK。这里哦，这里像是发电室，发电室那么长一条啊。往这里走吧，应该是这条路，没有错。对对对，就是这里。中间那个应该就是发电机了哦，我们可以开开，就是这个。OK， 亮了。我们的手电筒也没有电了，电力用完，电力用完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以去那个上面打开一些，就是那个之前需要电力。哦，去！我现在有武器了，我不怕你们。幽灵而已，幽灵而已，幽灵而已，幽灵而已啦。稍微跑快一点，我。啊！这是真的假的？我怎么又到医院来了？我觉得还是四处看看比较好。去这里面看。哦，我靠！然后他从医院穿梭回来之后，他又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不知道我们主角是怎么了，记忆力有点问题。就每次一到医院之后，他还记得这是医院，但是每次一穿回来，他就忘记之前发生的事情了，也是很离谱啊，朋友。这个门应该可以开开，没有错。先进这里好了。这地方怎么这么大呀？我的妈呀！哎。哎，气氛不对了！哎，刚才那个方块的音乐在哪儿？这里有个木栅栏可以下去，但现在好像去不了。这边都是雪，很多很多蜡烛。这豪宅里面的秘密还真多啊！啊！你又是哪里冒出来的？他刚才不是刚才吓我的那个吗？这好大的地方啊！我勒个天啊！等等，这边有个灯开关，开了开了。餐厅，这又是一个餐厅啊？有没有什么东西之类的？哎呦，这画好恐怖！哎，这边有开关，开开啊！这个开关是这个木栅栏的开关啊，终极大门开关哦，还有这个，那两边都可以去了吗 ？OK， 这边应该没有东西了，我们直接走吧。
我们现在的目的是那个宝石，对，就要找三颗宝石。他不会活过来了，打扰打扰了，我先走了，我先走，稍微跑快一点。哦，这里开了，这里开了，这么狭小的地方，这怎么还有个门呢？哇，哥，这个豪宅真的是别有洞天！我靠，这我的天呐，它怎么就这么大一片地方呢？啊！水掉到水里来了！我靠，你这什么构造？这是啊？很明显，感觉我来的不是一个豪宅，就是来一个密室逃脱。拿到一个那个防水的鞋子。应该可以哦，在水上走得很快，但我感觉这不是件好事，感觉到时候会有什么东西来追我，你知道吗？不然他不会给我这种装备，对不对？在水里走，如履平地，我觉得不太好。这里是什么？三条路吗？先走先走这里好了。哦，对了对了，哇，这运气！我哎，先走先走先走，快走快走快走，这地方来干嘛？我来这干嘛？哦，宝石，哈哈，nice。快走快走快溜快溜快溜！原来真正的宝石长这样，怪不得那个黄的是假宝石，很丑。你干嘛？干嘛？干什么？没大没小的冲过来，什么意思啊？还有吗？还有还有还有！哈哈！你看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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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什么啊？哦哦，这样就绕出来了，漂亮！我们已经找到一颗宝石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出去那个木门，那个就是超大的那个门那边。我觉得三颗宝石还是好找的吧，这次任务比上次简单多了。上次我们第一次来这个地方，人生地不熟的，现在我已经摸透了。这个人到底是谁？怎么跟上一集看到那个鬼不一样啊？先去那个大地方好了，下面这些地方感觉都去过。在上面，对对，这里这里，呜，这地方也太大了吧！门，我这门自己开啊，先往这里走吧。哎呦，我好烦这种很小的地方。哎，这地方太小了，我又听到了僵尸的声音，哦，不对，应该是幽灵啊，称呼他为幽灵哈。你们是仆人吗？仆人变幽灵了吗？感觉像是仆人，这个豪宅的仆人啊。这里走，这里走，这又是什么地方？哎，这下面又是什么地方啊？因为有个门我开过，哎，这地方我忘记了，对不起，我忘了，我忘了，先往上面来好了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这地方太大了，我的妈！啊，哇，这么大一个，主角心理素质真好啊，这样心态都不崩，换别人散只早掉完了吧？你谁呀？这边是什么？哦，这边是绕过来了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先去这里看一下。两瓶药而已，嗨，那我来这干什么？两瓶药而已啊。遇到困难的时候可以用。这有个开关，然后这个门又开了，我现在要去这个门了，是吗？Oh no no！太棒了，这个门开了，但是下面有好多好多这些怪啊！哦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。然后这边好像是个仓库的样子。刚才我们进门之前没有来这边看，等一下，这边有张纸条。张纸条是前特工留下来的。对，我们要找三颗宝石进到那个房间里面，或许藏着一些秘密。他可能并没有完成这个任务，所以我现在来替他完成一下子。我们先去那个地方，前面那个地方吧。对对，那个地方，走走走。
那边怪很多，我们先吃包薯片，然后我们拿出一个生命回复的药好了，这样，好，前面我已经看到他们的怪身影了，我觉得20秒对我来说 OK 了，没有问题，来开始，哈，打掉血算我输啊，以智取胜，你干嘛要跟他们绕弯路啊？直接莽夫，啊，别打我，结束战斗，结束战斗。呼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我想把这些怪清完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先走。Go！这里居然还有这么多房间，我真的是裂开了，朋友这地方怎么？哎，是医院的门呢？啊？感觉我是在……哎，地方好。哇，这什么？什么东西啊？啊，是一个精灵啊！哈哈哈，你是来过来看我表演的吗？对，是，来坐个位置，来啃个薯片。秘密在左边，然后那个十字路口，最后再是哦，我知道了，他说的是那个我们够不到那个绳子，外面是有一个垂下来那个绳子的，但是我们够不着它，我们需要找另外的通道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应该是这边是通往那个楼上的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够到那根绳子，应该是这个。他说的秘密就是这个。哎，拿到一个东西，看到第一个十字路口，就左拐就可以看到了。OK，左边，反正就往左，对吧？就左，就往左，听他的，往左。哎，出来了，果然是个好精灵啊！对，这个绳子我们第一集的时候已经看到过，因为它下面那个高度太高了，我们本身够不到。这边有小丑的头，这边上面就有一个开关吗？这是一个幽灵在输密码，然后我看到了他输的密码，是13467549，哦，我这样就记住他。这是个录像还是什么东西啊？还是他刚刚输完，他走了哇哦，身体素质不错。去前面看看吧。刚刚输完密码，然后被我抓包了。我感觉第二集有点幸运啊，所有鬼都在帮我。自从碰到了那个幽灵姐姐，运气变好起来了。好，开了。哎呦，这个房子有点不太对劲啊，朋友们。这里有个书，是梦吗？然后还有给我一把钥匙，哦，是那个古老的长廊的钥匙。这个是一个未知的人写的，也不知道是什么。他说他从来不相信这些鬼怪，但是自从来到这里之后，我就相信了这一切啊。这一切都是真实的吗？我不知道，也许是梦吧。反正我们感觉我们主角应该是在那个医院里昏迷了，然后就。记忆力可能有点问题吧，这个宝石也太难找了吧，找到现在才找到一个，朋友们。这个是长廊，我记得清清楚楚。OK，哦，这么亮啊！哎，这个好哎，这里好，这里好。哎，对，你每个房间都这么高，我就不害怕了，朋友们。哎，等等，啊？你这什么路子啊？我也完了，又到这种小地方了，我的妈呀！哎，我看到怎么一端呢？拿出刀，堵我路，挡我者死。哦，宝石漂亮。哦，nice，成功。现在已经有两颗了，还有一颗假宝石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说这个假宝石就这样子，那能不能就是这样？哎，门锁住了。What？哦，我懂了，把这个假宝石当做这个真宝石，把这机关打开。哦，作者预判了我的预判啊！我以为3颗宝石其实可以骗一下他的，就是我们直接去那个地方。先去那个宝石屋，把三宝石假装放上去，可能就能打开那个机关。应该还有一个门是需要电力室的，我记得。
电力室我记得好像还蛮多门没开不了的。这边是宝石屋，然后哦，前面我看到，这个好像都是假设，它里面没有东西，先把这个开开吧。来了来了，骷髅头。啊！怎么有个小孩？你这个，你干嘛？我跟你无冤无仇的，这灵魂怎么都来找我啊？有宝石吗？没宝石。哎，这门开了。哎，哦，电话。我觉得我应该回答一下。宝石，谁在笑？笑什么东西啊？这宝石怎么拿？按钮，哦，它多出一个按钮。OK，按一下。哦，no！哦，你快把他们全部消灭！来吧，啊，就四只还想把我打败？你也太小瞧我这个特工了吧！哼，太简单了，啊，宝石归你啦，谢谢。我今天这一局运气直接拉满，就那些什么精灵、什么那些什么幽灵，全都在帮助我。哎，完了，我头又出现了问题了。我感觉我离真相越来越近了，好吗？这个地方，然后要站在对应的格子上放，然后这样，红色，然后蓝色，然后绿色，开了开了，不，漂亮。谜团马上就要揭晓了，观众朋友们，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吧。从一开始接到这个任务到现在，反正我是有点迷啊。看看跟我猜测的一不一样啊！啊！你永远醒不过来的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的头，这到底怎么一回事啊？哎，我躺在那个医院病床上来，难道说我真的是因为就什么执行任务的时候那个船，我就是撞到了那个船吗？然后我就记忆力产生了变化，对吗？他说我现在又需要跑酷，这里。好，漂亮。等等，先吃包薯片，薯片都被我吃完了，很尴尬。这个树，这里吗？哦，嘿，醒过来，快醒过来！远处有一个声音在跟我说话，这是什么鬼？一个猴子骑着个牛，哇！一个猴子骑着一个粉红的牛，史蒂夫牛，什么东西啊？但好像有一个恶魔，他在阻止我醒过来。哇！不打败他的话，我就会永远被困在这个地方。OK，所以我现在需要把他打败吗？OK，我是不可能永远待在这里的。我不会再跟什么病魔做斗争吧？啊，我得了什么癌症？然后这个怪他就是那个病魔。咦，好黑的！OK，滚出我的身体！滚出我的身体！为什么你要反抗？你永远会在这里的。醒过来，快！远处有个声音一直在帮助我。不，哦，来了，第二波。我黑乎乎、黏乎乎，什么东西？你还想打我啊？啊，就是你在控制我，这一切都是你的问题。啊！滚出我的大脑！啊！醒过了啊！醒过来，我回来了。哦，正常。嗨，这是我的同事。哎，怎么一回事啊？我怎么会躺在这个床上啊？我现在在医院里啊。哦，我上班的路上啊，我上班路上，我出事了，所以我到医院了。
我已经昏迷了两天了，我只记得这是个梦还是个噩梦啊，我什么都不记得了，有点懵懵的。是的，你起来伸展一下你的腿，走到那边的尽头，在超声波室附近。对，现在要那个稍微走动一下，稍微走走路。啊，我现在感觉好多了，我觉得我应该去工作了。哇，这么敬业吗我？他说我既然这么想回去工作的话，那这边有个案子需要我去调查，我点击一下这里开始。我们需要你去调查 Home Rock 岛上21号路段一个奇怪的鬼屋，你可以乘船过去。What？ 我不是已经接了这个？你们是谁？结束了，我玩完张地图了，感谢你的游玩。哇，这个地图，它到结尾它也没有告诉我究竟发生怎么一回事啊！哇，这个地图，说实话，我感觉真的很棒，真的超级超级棒。如果大家没有看过第一集的话，你们一定要去看一下第一集，然后两集连着看起来，你会觉得这张地图真的是做得非常好。难道我就是？其实说白了，我就是前特工，对不对？我已经去过那鬼屋了嘛，感觉就像这样了。OK， 那么大家如果喜欢这张恐怖地图的话，不要忘记点赞、投币、收藏、素质三连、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们就下期恐怖地图再见，See you again， 拜拜。